久违音乐颁奖礼的完美男神王力宏，终于在歌迷的无限期待中重登华语乐坛顶级音乐盛世。新专辑首秀，初为人父王力宏再添魅力。刚刚发布不久的新专辑《你的爱》在盛典的舞台上上演首秀，多首连唱让歌迷嗨到极点。完美男神携手顶级弦乐队的震撼演出，让全场几乎天翻地覆。刚刚升级人父的王力宏，暌违整整4年多后，终于发行了自己的最新个人专辑《你的爱》。4年时间无疑急坏了歌迷，这次年度盛典不仅邀请王力宏空降，更是给歌迷带来了新专辑的多首新歌首秀。全场歌迷不仅领略了初为人父的男神风采，更是欣赏到了新歌的震撼表演，纷纷尖叫不已。左手大奖，右手千金，魅力与人气齐飞，电影与音乐两不误。完美男神王力宏的人生高度，看来已经不只是巅峰可以形容了。